刘演这一生荒唐又可怜，由于母亲去世的早，父亲另娶他人，刘演变成了梁牙可有可无的棋子。他13岁被送去了燕州，一直到18岁才被接回梁牙。在燕州，他一直活得小心翼翼。他知道自己是父亲为自保送来燕州的质子。他与小乔是青梅竹马，梁牙王有意与燕州结亲，早就定下了刘演和小乔的亲事。刘演也真的想要娶小乔，只可惜有心无力。他和刘禅去燕州议亲时候，因为刘禅嫌弃麻烦，便用蜀右代替了猞猁兽。小乔通过这一细节预料到了刘演在梁牙的尴尬位置，他根本没有话语权，这门婚姻对燕州没有任何利处。权衡利弊之下，他决定悔婚，成全大乔和比雉，自己嫁去魏国。刘演也是这时候顿悟了，权力才是唯一的话语权。魏少是魏国的君后，所以燕州嫁小乔陪送了一座盘驿城，而自己只是个没有地位的世子。议亲时候，燕州连万金的嫁妆都嫌多，他决定反抗父亲，成为梁牙唯一的王。魏少决定召开陆离大会，邀请各州州牧共商修渠的大事。原本刘演既希望父亲能够带着自己去魏国的，这样自己可以结交各州州牧，以便之后顺利接管梁牙。但梁牙王有了新打算，梁牙王觉得刘演不争气，才没有把握住和燕州的这门亲事，以至于现在燕州与魏国交好，魏少的势力越来越壮大，对梁牙造成了威胁。同时也因为梁牙王妃的枕边风，梁牙王妃给梁牙王生了2个儿子，最大的才8岁。梁牙王有意培养，决定带着不到8岁的刘启去魏国赴约。这一举动彻底逼疯了刘演，他当众给了父亲意见。老梁牙王怎么也没有想到，这个一贯窝囊的长子敢做出如此大逆不道的事情。所以说，千万别把老实人逼急了。梁牙王妃和2个年幼的儿子都没逃脱过刘演的毒手，在燕州寄养了5年。他和梁牙王之间的感情疏离又淡漠，没有人教他做人做事。他所受到的教育就是权力高于一切，只有有了权力，别人才会对自己俯首称臣，才会为自己马首是瞻。灭了亲生父亲，刘演是刘家唯一正统的人，成了名正言顺的梁牙王。他同样没有放过一直操控自己的叔父刘禅，叔父已经死了，现在活着的刘禅是梁牙王的奴。刘禅一直跟在刘演身边，其实是有自己的打算。他觉得被寄养在燕州的刘演没有担当，好拿捏。殊不知，他看到的这一面只是刘演的伪装。没了母亲之后，刘演就知道自己没有依靠了，没有犯错的资本。他每走一步都得小心翼翼，即便成年之后，回到梁牙王做了世子，每一个决定都得经过刘禅同意。所以造反的念头早就在他心里想过很多次了。这一次梁牙王要带弟弟刘启出使魏国，成了最大的导火索，这也是刘演自保的一种方式而已。没有不择手段的正义，只有不择手段的罪恶。深以为然。张普刚出场的时候，只是觉得他作为燕州的军师有点自私，又有点小聪明，没想到他竟然会挑拨乔越和乔平的关系。作为军师，张普和公孙阳最大的区别是，前者是为自己谋划，为小利谋划，而后者则是为了百姓谋划，为了大局谋划。小乔嫁给魏少之后，张普每次来到魏国，最关注的就是小乔为燕州谋了多大的利益。他敏锐地感觉到魏少的野心可能是大统一，因此后期他才开始挑拨乔越与魏国对立。比雉成了伯牙之主之后，并没有得到乔越的认可，也不认他为自己的女婿。他甚至提出让比雉把伯牙交给自己管理，比雉回燕州替他操练士兵，训练战马。这一切都是因为张普的挑拨。魏少和小乔来到燕州，魏少尊称乔平为岳父，刻意与乔越疏远关系。张普则是担心乔平会在魏少的支持下取代乔越，到时候乔越没有立足之地，自己也无处安身。于是他想到了与梁牙联手对抗魏少的主意。没想到这其实都是苏娥皇的算计。他对乔家人的评价一针见血，4个字：见风使舵。当初乔归不出兵支援老魏侯的决定，乔越和张普都是支持派，为此苏娥皇决定离间乔魏联盟。梁牙王刘演联合张普做了一个局，他们编造了贬低乔越、夸赞乔平的歌谣，让孩童们传唱，激起乔越的嫉妒心。乔越满心信任张普，怀疑乔平，便伙同刘演给乔平下了药。他只是想要囚禁起乔平，以便联手刘演对付魏少。没想到张普加降了药量，
直接导致乔平失明了。张普的野心是做天下的军师，这才是他吃里扒外的真相。只可惜他低估了刘演的狠。刘演唯唯诺诺了这么多年，第一次尝到掌控一切的滋味，是不允许任何人左右自己的。他从来没把张普当作合作伙伴，一直是他位上位的踏脚石而已。乔越不过是他掌管燕州的突破口。只有乔越天真的以为刘演会念旧情，他带着刘演去盘议说服杨凤时候，被杨凤反手挟持了。刘演无视乔越的处境，一剑要了乔越的命，燕州彻底归属了刘演。乔越至死也不敢信，自己没有死在战场上，却死在了一个曾经在燕州做质子的小辈手里，既窝囊又可怜。刘演不费一兵一卒拿下了燕州，比智也成了他的杀人工具。这一切都归于乔越的无能。为了配合刘演，他不惜把亲生女儿大乔骗回了燕州，让大乔母子成为了刘演拿捏比智的人质。这都是张普的主意。大乔是张普亲自控制的。为了妻儿，比智甘心成为了刘演的杀人工具。魏良前来燕州接乔平回魏国，没想到比智会对自己大打出手。小乔为了分化郡守和魏典的关系，特意带着魏渠和魏良去跟郡守提亲。所有人都以为郡守女儿会看上魏渠，谁料他们竟然看中了5大3粗的魏良。初听到这个消息，就连魏少都不可置信的模样。让他更莫想到的是，魏良竟然早就看上了小乔的侍女小桃。只可惜这一对欢喜冤家，到最后却没能有个圆满结局。小乔嫁给魏少的目的，原本就是为了让魏少放下对乔家的仇恨，原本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。小乔好不容易引得君后为其折腰，魏少因为小乔终于交付乔家信任，却万万没有想到，乔越竟然在关键时刻听从张普的撺掇，背叛了魏少，投靠了刘演。他不仅仅是背叛了魏少，更是为此弄瞎了弟弟乔平，将亲生女儿大乔和乔慈都关押起来，更是用大乔威胁比智与魏少对抗。魏良就是在这个时候被魏少派过去接乔平和乔慈。刘演为了防止阴谋暴露，下令诛杀魏良一群人。魏良没有准备，被杀了个措手不及。乔慈好不容易在伯母的帮助下逃出来救魏良，到底是势单力薄。魏良最后为了掩护乔慈离开，死在了刘演手中。原本这个任务是魏渠的，他推给魏良的，这是他们兄弟4个常玩的游戏。但是谁也没想到，这次魏良却莫能回来。魏良被杀，魏渠心里该有多么的痛苦、愧疚。后来他为了夺回兄弟的遗体，在争斗中也不幸失去一臂。比智是一根筋，当初为了大乔有容身之地，他占据了伯牙，插上了乔家旗帜。现在大乔有危险，他对所谓的权力更没有任何的眷恋，只要大乔安全，他可以当个工具人。魏良是刘演试探比智的第一步，魏少才是他的终极目标。魏少得知康郡已经被刘演占领后，毫不犹豫地率兵出征，不为了小乔，也要为燕州的百姓所战。比智出手对他对峙时候，魏少便料到了一定是大乔被控制了。大乔比刘演的人压到了高台上，若是比智输了魏少这一战，大乔必死无疑。刘演想用大乔逼比智发挥最大的潜力，没想到大乔做得更狠。大乔知道，万一魏少输了，刘演掌管燕州，百姓会更加苦不堪言。我不愿以爱相胁，让他为了我的家人、我的家族，甚至我而死。我想保护的，从来都只有一人，我绝不会后悔。牺牲自我，成全大义，这是大乔的选择。他最后选择了自我了结，从高台之上一跃而下，断了比智的后顾之忧。甄直和杨凤虽然同修永宁渠，但是从魏少祖父那一代，两人就是合不来，从来都是谁也看不上谁。但是在乔越背叛的这一天，甄直身为魏少的人，一开始就被刘演他们杀了。杨凤虽然没有被杀，但是也被迫拿来永宁渠的图纸，他们竟然想炸毁永宁渠，让这个危国被洪水淹没。杨凤虽然有些趋炎附势，但是他的本色始终是为了百姓打算的，他怎么可能助纣为虐？他早就打算在献图纸的时候刺杀刘演，只可惜他一介文臣，最终还是失败了。知道自己是必死结局，但是终究是能杀一个就一个。最后杨凤跟自己的主公乔越同归于尽了，在最后一刻销毁了永宁渠图纸。只是到死的那一刻，他的遗憾还是在活着的时候莫能跟甄直好好喝上一顿酒。
魏少在收到乔家再次叛变的消息之后，他面临的是去攻打盘邑夺回永宁渠，守护天下百姓，还是留守于郡，守住自己的家人。魏少最终还是选择了去攻打盘邑，也就是相当于让于郡陷入绝对的险境之中。不愧是让小乔甘心跟随的主君，魏少心中装的始终是天下大义。徐太夫人带着小乔他们是死守卫于郡，但是到底是兵力悬殊，在最后时刻，幸好魏延及时赶到，守住了于郡，不然10几年前魏家的悲剧再次上演。这次真不知道魏少是否还能守住本心。张普一己私心彻底毁了乔家，从乔月之死到大乔自我了接，全成了权力争夺的牺牲品。